这支舞主要是以 Michael Jackson 为主题，然后用来向他致敬的。老师是用了比较多的基本步，很长一段时间都是在基本步的练习上面。扭转，好，这边身体不能散。对，好，再来扭转，散。所以脚是推向地板，头部向后扭转到脊椎这里。好难感受，我觉得你听得懂吗？哎，听得懂，但是做不出来，那个身体没有办法受控制。我想要做，我做不到。伟杰他是第一次接触国标，所以我们透过这一支舞来练一下他的基本步。掌根，肩，收，筋骨，刷，刷，接着继续推，弯，走路好累。我觉得基本步很重要，看起来很简单。就是练起来却不简单，这边感觉哪边，脊椎在转的时候会感觉这一块对不对？对，锁住然后这样转的感觉，对，是这样子吗？对，那叫做扭转。那你转的时候，要么就是这个不动，这个转，要么就是两边不同方向转，这叫扭转，所以扭转是要么一个固定一个转，或是两个不同方向去转，这就是我们下盘跟上盘的那个运用。上一次比完之后，我希望伟杰他可以自己在家里多练习这些基本步。我平常都有在运动习惯，都会去慢跑，跑操场啊这样子。那现在我就是跑完操场，我还会再练一下基本步。我现在运动完了，但是因为家里的空间有限，所以我现在有大大的场地，可以让我练习我的基本步。童伟杰谨记佩妮老师叮咛，就是为了将基本功练好。但是没有老师的指导，他能独立完成吗？伟杰，你觉得这是对吗？我真的很认真的想要去跳基本步，但是我发现我好像忘了呢，长不起来呀。没有老师在旁指导的童伟杰，竟然就忘了基本步的细节，因此在练习结束后，紧急约了老师。约老师来这边吃饭，就是因为我下午不知道我自己练了什么，我就觉得动作怪怪的。哎，老师，我给你看一下我今天下午练习影片。你这个什么怪怪？我不知道哪里怪怪。好，我看一下。不用，我觉得我不知道哪里是手还是。其实第一步还不错，可是接下来的下一步，你看第几步你在做扭转的时候，有用到背跟腿的力量一起去协调，哎，可是回来的时候后面就会掉下来，会变成肩膀有一个这样子。修正问题，回到教室后，童伟杰与佩妮老师更是紧锣密鼓的排练，只为了能在比赛当天呈现最完美的表演。而到了彩排现场，一旁的选手们对于伟杰的舞蹈有什么看法呢？服装跟那个音乐整体的搭配，简单清楚干净，对，看得挺舒服的。它很有律动，对，律动感。我刚看到赵正平的动作嘛，对啊，旁边是叫计程车，对，他的节奏感非常好，就是全部的动作感都在拍子上面，我觉得这一点就蛮厉害。看完彩排后，大家对童伟杰的表演赞誉有加，而他对即将登台的自己也精神喊话了一番。没问题的，没问题的，好，要有信心。